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慧慧。看了标题就知道我这次跑去热海伊东旅游咯。在日本规划旅游的时候呢，我想很多人都会担心这个行程是否适合带长辈啊或小孩一起来玩。这一趟热海伊东旅游，老的小的我都带上了，老的就是我妈，小的就是我姐姐小孩，当然我姐有一起来玩啦。想看看热海伊东之旅适不适合带着一群人一起来玩，那就把我这次影片看下去吧。那我这次的热海伊东之旅呢，第一天是安排在热海车站附近的商店街吃吃喝喝完之后，去入住伊东车站的附近的温泉旅馆。第二天呢，就从伊东租车去追富士山和抹茶山之后才回家咯。那就跟着我们把影片看下去吧。对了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还有追踪我的频道哦，感谢大家动动手指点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慧慧，欢迎回到我频道。我今天来到热海，我要来热海伊东2天1日游。那我们第一站要先去哪里呢？要先去商店街。耶！那我们就来 go 吧 ！go！ 到哪里了啦？Go！ 热海的第一个打卡景点。来吃鱼板了，这家超香的，人气第一名的 taco， 有起司，我们就买这2个，看起来超好吃。这个好好吃哦，好吃好吃好吃，推这一家非常推荐哦。干してしまったものを中で瞬間冷凍して冷凍にな这样子摆，第一次这样看到哦。他正在给它晒中，这被预约走的花枝，好适合送人的伴手礼，还有海胆的哦，价格都是500。哇，花枝，花枝好吃，照片会长这样子。哇，看起来好吃的样子。好吃呀！妈妈说买一个这个来回家吃。中午要来吃这家海鲜冻，看起来很厉害。抽号码牌，可以，孩子给我走。现在我们拿到了7号，还要10号超棒，大概要等不知道多久，那我们就先去旁边泡泡。然后我们就看到这边有手汤、福枝汤，来泡一下。会要？很烫吗？很烫吗？超烫的。超烫啊！还好。哦，很烫呢，好舒服哦。感觉冒烟呢，原来在冒烟呢。妈妈也第一次体验手汤。耶，是啊，舒服。等一下晚上要去泡温泉哦。舒服。边呢就是洗个手，然后可以放许愿钱，然后就可以许愿喽。耶，我们要来去海边喽！雨伞给我啦。娃娃，娃娃跑过来。耶，开心吗？开心。哇，热海这边的海也太干净了吧！天呢是6月多，这样不会到太热的情况，还蛮舒服的哦。大家可以来这边。台湾人最实际的一面，真的，走到哪都要撑阳伞。我就算在海边，也要撑着阳，好好笑的啊！对啊，夸了。会不会说正中午带他来？要啊，带他来海边晒黑鬼？对啊，热死了。难怪你那么白。没差吧？准备出发回去吃海鲜冻啦 ！Go！ 这一碗是店家最推荐的海鲜冻，海鲜冻啊，金木雕冻，这一碗是3700多块日币。小心这样，大家评估一下我脸就这样哦。好，那我们来吃看新不新鲜吧。妈咪肚子饿了，加酱油，我们来吃吧。樱木吊冻好吃吗？好吃，太少了。妈妈勤俭持家啦，大家请谅解。但是乌尼有甜吗？好吃，入口即化。赞哦！
要来买这一家热海有名的泡芙，它是方块的泡芙。买2个吗？哇，看起来好赞哦！开吃。好吃啊！喜优卡拉梅伦这个口味赞，平常吃不到的这个口味，还不错。两位小朋友好吃吗？你们喜欢什么口味呢？你呢？绿的。虽然它外皮没有想象中的那么脆，但是内馅真的很优秀哦，推。旁边呢还有一家看起来很 Q 的水果三明治，这个超可爱的橘子的花花。太热了，太热了，我们买冰沙。阿蹦压，努力压压，妈妈也压压。第一次自己做冰沙吗？来，记得大家是按这个 Frappe 的按钮，飞耶！全家的。爽，这个最爽。自己吃一根。这边还有一家可爱的热海的小店，这边是卖cheese cake， 长得超可爱的，超人气的。它现在要预约制，已经预约到15点半。然后这边呢还有 Basque 的西修库，刚有吃，很好吃哦。我们来排队排什么？布丁，好夸张哦！布丁排到有一家店，一整家店，这家店都是给他排队用的，超狂的。等一下我走到对面，他会就叫我们这样子，叫我们过去排队。前进喽！我们到西西瓦山 ，Go！就是要来买人气第1名的布丁，上面这个是河马哦，超可爱。耶，拿到了，超可爱的。河马扎进去。这是一家超人气的店的感觉，对，超多人在排队的，好像是这个很有名。巴达昂旁，就是这边是面包、红豆泥，然后这边应该是奶油，感觉很厉害。嗨，安妮怎么走进去没买？因为看起来没有很想吃。你吃饱？吃伤饱。吃伤饱吼。我在吃布丁。是啊是啊，吃了布丁，那我们再去找其他的店。阿鹏，走走走。来了一家老店，看得很开心的娃娃。我自己也买了2只 Kitty， 这个是静冈的 Kitty 奖，它是黑轮，整个变黑黑灰灰的 Kitty， 好可爱哦。抵达到伊东车站了，3只小猴子，好可爱啊！老猴啊？什么小猴？这是我们这一次住的旅馆卡梅亚。好的，这是我们今天睡觉的地方。这是我们今天住的饭店。哇，这边还可以看到一点点海。来看一下海，来带大家看海，很美，很美，很美，超美。很棒哦。对啊。我们要来去外面看海了，耶！走几步路，旁边就是海边啦。我们我们来到饭店旁边的海边了，这边好漂亮哦。我们拍了好多照片。有吗？这里的照片拍起来都很漂亮。记得要用 iPhone 拍，拍下去真的超蓝超美的哦。开心，吃饭，Go Go Go！
我们来到移动车站，开心。移动的商店街里面，我看到这个七福神的手汤温泉，但是现在就没有了，休止中。转角走过来，又看到了七福神，看到第2只，又看到了第3位福神辩才天，找到第4位福神了，布袋，这是第5位福神惠比寿，找到了第6位福神福禄寿，耶！我找到第7位福神了，寿老人，这样我很幸运吗？会不会很幸运呢？我们一起找到了哦，耶！达成！突然找到了一条很像台湾的街道的感觉，真的就是那铁门，真的蓝色的铁门，这边真的好少人哦。好看，很少人就算了，店都是废墟掉的。真的，来去炒东西吃。终于看到一家有在外面排队，超多人的人气店了。现在晚上7点多就都关店了哎。最后呢，我们就决定来去吃中华料理了。看起来人很多，评价好像也很不错的样子。今晚来吃拉面，这碗酱油拉面真的超好吃，它的酱油不会死咸，是那种汤头的鲜甜，然后猪肉带着油花的这种，非常的嫩，就肥肥的，很好入口即化。馄饨，妈妈说很好吃，刚刚拿了一个来吃。很好吃的拉面店，推荐大家来，可以点馄饨面，真的很赞。吃完晚餐，玩完了，我们要去泡温泉喽！耶！那我们等一下就要睡觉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耶！我们开车开2个小时，终于到了这个富士山的孟德大桥，有没有